河蚌旅行的朋友们大家好，这里是浙江永康市知英镇，一座国家级历史文化名镇。知英镇原名大田里，位于浙江金华永康市中部，距今已经有1600多年历史，是英氏一族的世居之地。据英氏家谱记载，东晋初年，平南将军英瞻随晋元帝南渡，在这里安顿下来，开辟出一片供族人耕种的荒地，这就是大田里的由来。到了宋代，英氏族人繁衍形成了若干支系，所以改名朱英。明洪武初年，因村旁的英氏祖坟上长出了灵芝，人们以为是祥瑞之兆，便更名知英。1931年，知英村升级为知英镇。现在的知英镇水系街巷格局保存完好，保留有宗祠、民居、商铺、古墓、池塘、古桥、古井、道观等建筑，分布面积50000平方米。整座古镇以小宗祠堂、世联宗祠为中心，逐步向四周扩散，街巷格局呈棋盘形，以正街、紫霄路为中心，分为南北两大区域，另有纵横交错的18条传统街巷，如纵向延伸的南市街、亦庄街、红宇路，横向延伸的有新兴里、望月街、茂兴巷等。如今，知英镇保留着英姓祠堂52座，大都建于明代至民国年间。